你就看蛇丸嘛。各位不懂，你就看蛇丸，蛇丸它也是我们家的教练去带的嘛。这样动不动心，我们就不要啰嗦，你就看蛇丸就对了。哦，而且你会，我跟大家报告，蛇丸毕竟他还是网红啦，他的生活也是很忙啦，他不可能每天练。哦，如果是你各位做，如果你是要减肥的，你的速率会比蛇丸还要快，真的啦，好不好？反正，好，我讲完了，哦，我讲完了。只买营养师的部分，我们没有卖单一呢。对啊，我们没有卖单一的呢。你们各位真的要加油啦，好不好？哦，不要老是看那些哦不对的人，好不好？给他做一个示范。馆长正跟大家讲啦，哦，听清楚这句话：你的身体只有一副，当你出问题的时候。它不像你汽车、机车，换个零件，换台车嘛。当你出问题的时候，你就知道了。真的不要哦，真的不要。嗯，这什么味道啊？木海成鱼光。啊。真香，身体练好，妹子缘也会好。对，然后女生也是相反的，女孩子，你身体越好，你越有自信，你交男朋友，对不对？大家抢着交嘛，把钱投资给自己，把钱投资给自己，哦，把钱投资给自己。没有啦，你就去看蛇丸的是对的啦。我们蛇丸就是我们不要嘴巴讲。如果当初哦有人乖乖的做，现在也是，但是很多人都是这样嘴巴。我这不是在针对任何人呐，的确很多人真的是这样，尤其是像网红嘛，他们又不是没钱，你懂吗？反正我开台我就赚钱，我又不是没钱。我开台我就赚钱嘛，啊，我有钱啊，我不在乎啊，我只要反正我每天都过一样日子，我就大吃大喝，我就算长一滩肉坐在椅子上，还是有人会看我啊，他们就是这样啊，就是人就是有惰性嘛，哦啊，反正我这样就能赚钱哦，反正我就是长这样，然后我也赚了那么多钱，哦，就是这样简单嘛，其实直播主啦。我跟大家透露个秘密啊，电玩直播主哦，行情都不差啦，身价几千万，凉凉的啦。馆长没有，馆长是做生意不一样。我不是工商，我没有工商街，因为我价码开到天上去。你只要看到工商介绍东西，片头片尾跑出来，加上你们的抖内，他一个月一两百万，凉凉的，凉凉的，一年1000多万收入，2000多万收入，凉凉的。真的不好小，真的不好小，真的不好小，哎，真的不好小，真的红的啦！啊，我是自己在卖东西，我是没有接工商，我没有工商就没有费用，就是这样，没有工商就没有费用，对。然后蛇丸，他厉害的地方，聊天室有人写，他就是每天来回就要2个小时的。可是他还是去，像这种男人，我也是直接跟小雨讲说，你跟他讲持续赞助，就是你懂吗？你真的有毅力、有决心的人，成吉思汗再远你都会去。今天你没有毅力、没有决心的人，成吉思汗开在哪里？你知道吗？你家房间门打开，成吉思汗，你的房间门打开，干你娘就成吉思汗。你也是不去啊，你也是不去啊！哎呦，哎呦，我好累哦！哎呦，哎，我好累哦！今天下雨，下雨，
你们打开就可以。今天下雨吗？下雨会影响我的心情。我昨天听到下雨声，今天看到下雨影响我的心情，我不想练。今天天气不错，今天太热，大太阳影响我的心情。我今天早上上班拿那个太阳啊照我脸上，我觉得啊好热好热哦。我今天回来一定要赶快开冷气，躺在我的椅子上，打开电脑追剧，配着冰冰凉凉的啤酒。谁跟你健身？是不是出的咸酥鸡？是不是？反正怎样都有理由会讲，怎样都有理由会讲。哦，怎么样都有理由。哦，没有理由的人，像蛇丸，两个小时就两个小时。有理由的人，有理由的人，干你娘嘞！我今天，今天星期几？哎呀，星期一，星期一我不太想健身，因为黑色星期一，哈，星期五我也不健，哈，因为十三号星期五，好不好？逢年过节我也不健身，好不好？哦，是不是这样？对不对？哦，心情不爽就不练。哈，佛系健身法，我想到有一天，一练，一下两下，休息了就离开了，好不好？啊，你都练几组？我都练几下我就走了呢。什么练几组？啊，我都练两下我就走了，不要说组啦，你另外一半明天要去成吉思汗，要了解什么吗？不用，等他过训再说吧。如果他能过，好不好？没有借口的人，会为自己好的人，好不好？那很多人就很喜欢说自己很厉害嘛。那我觉得这个都多余啦，厉不厉害？哦，看自己。哦，每一天，像我每一天，我身边的员工都会被我问得很烦。我说你有没有觉得我说你有没有觉得师傅看起来大不大？他们就会说大，这是没办法啊，对不对？你敢说不大吗？对不对？你说不大被我揍，整天因为我在练，他们都在旁边嘛，我每天都很辛苦。怎样？我现在看起来身材怎么样？不错吧？师傅，你不错，你看起来越来越大了。哦，明明我是越来越瘦了，有时候真的。需要这些旁边的这些甜言蜜语啊，来支持我。对对对对对，明明我越来越瘦了嘛。是不是？哈，我家公司下面是健身工坊，因为很近，还是要持续骑，太近了。最近的成吉思汗在新庄，骑要一个小时，来回两个小时。想租厨也是心有余而力不足。我就问你，你楼下没有女朋友，你楼下没有住女孩子吗？为什么？你女朋友今天，你女朋友说我爸爸不在家，他今天你花五个小时你也去了，是不是这样子？你花五个小时，我马上到，是不是这样子？有时候听到健身工厂林北都没送。我被告，你的会籍、你的会费有提供一份心力，你知道吗？那些律师费告我六年了 ，six year 六年了，六年了，六个三百六十五天，六个过年，六个恭喜发财，六个情人节，哎呀，又一个人过。六个清明节，哎呀，又要去扫墓。你还敢说你是健身工厂的？今天建工告我，你有出一份力，你知道吗？你，好啦，兄弟。是安尼啦，即摆代志要处理对无？你倒位的兄弟第一要买落啊，即摆是安尼啦。吼、哦，你阿咪电商买个哈，
买个66万，今天这件事情当作没发生，好不好？咱们兄弟今天出来5566，把事情讲清楚。等一下，电商买个66万当作赔偿，包个红包嘛，是不是？兄弟，处理好不好？不然明天有人站在路上会问你，请问你加入健身工厂吗？啊，对啊，什么事？我可以跟你拍张照吗？然后你就被打了，你就被打了。我跟你讲，绝对不是我叫去的，绝对不是，你就被打了，好不好？他会认错，他会说他把你当成是他的前男友。对，他去叫警察的时候说，我以为遇到我前男友，我就打他咯，哈哈，好不好？哎，男生跟男生的前男友，好不好？啊，难上加难，哎，难上加难。没事的，好，没事，没事，谢谢董内，谢谢，谢谢董内，谢谢。亚马逊探险哦，不要啦，事情都做不完了，还探险。我一个人，我就像开干嘛点，我每天为什么要开直播？不管再少人看，我都要开直播啊，没办法、啊，老板上线啊，回答一些客人的问题。哦，其实大家买东西也都可以问啊。是手背痛吗？我跟你讲。刺青会痛，谁敢刺？刺青完全不会痛，还可以笑。如果你会痛，那就不对了，好不好？刺青不会痛，好不好？对，刺，刺在你的身上，我怎么会痛呢？你问我，怕痛不要刺，哈，刺在你的身上我是不会痛的啦。大力一点，刺青会痛，谁敢刺？干你娘嘞，是不是？嘿，刺青很舒服啊。很快乐啊，马照跑，舞照跳啊。不会痛啊，不会痛。为什么有人都有问我说刺青啊会不会痛？干你娘嘞，你就知道一定会痛，你还要问？哪有不会痛的啦？哎呦，怎么办？很痛耶。咦、欸、那怎样不会痛？不刺就不会痛，好不好？我跟你讲，我跟你讲，怕烧，怕烧嘛，对不对？怕死，对不对？怕烧拢同款，哦，是不是？怕烧你个笨笨的，甲食，食甲细嘴的；怕疼你个唔通去，就袂疼。不要问，啊，你搁要去，搁要问讲我要痛，我当然嘛是甲你讲不会，我扯骨身躯啊，甲你娘嘞，当然嘛是甲你讲不会啊。对不对？我就算在地上滚，屁滚尿流，每次刺青完了都失禁，痛到是他妈的嘞，好不好？一把鼻涕一把眼泪，地上还有屎，恰你恰个闹赛，我也在现在跟你讲，恰你，哼，我都一边看电影看喜剧，哈哈，一边刺青，好不好？开开心心，好不好？嘿，聊聊天，哪有什么？还睡觉，还睡着。睡觉还打呼，吃进吃还继续吃，吃起来都吃完了，哈哈，是不是啊？是不是这样子？哎呦，不下嘛！哎呦，有人讲我恰你会疼，干你们恰困去，看你娘嘞，这不会痛嘛？我恰料啊，了解不？我恰料哈、啊，哈，你去感受吧，好不好？哦，你在很痛的时候，你就要想，馆长说他被刺的时候一点都不痛，所以你要忍，好不好？你就要忍。刺青跟中枪哪个痛？刺青跟中枪哪个痛？我这个很难形容哎、欸。反正现在枪那么好取得嘛，你要不要一边刺青，一边叫朋友用枪打你的大腿？对对对对，你可以拍个 YouTube 嘛，保证点阅率破500万。真的，
我保证500万起跳，起跳而已，搞不好破亿，好不好？大家好，我是哈，今天好不好？大家好，今天我们要拍的影片是高低价疼痛跟高级疼痛这一把沙漠之鹰市价黑市50万，一颗子弹3000块，跟对决啊，这个刺青机只有2000块。好不好？我们来对决一下，你就这样拍，好不好？你就这样拍，好不好？来点眼，干你那个拖了滑套，轻轻张了乱了，先给开三门，先给开三门那个，就是要开枪，没有错，不是就是要对决，就是要开枪。拖鞋我们还没出，拖鞋还没。重信椅还会出吗？之后吧，你们有要还要再买，我再出啊。还有人要买吗？都交货了吧？你都拿到了吧？不错吧？你们如果还要买，我再出啦，因为那时间做，一次做又一个多月、两个月，然后才做他妈个150张椅子，你不知道做到什么时候。台湾的工厂就小嘛，人少嘛，可是做出来的东西是不错啦。可是你要他敢嘛，他就不敢做多嘛，做多卖不掉，吃大便，所以他没有什么请人。那个老板哦，就自己一个人啊，跟请，我看请没几个人在做。现在时机也没有很好，铁工厂也不一定，那种钢钉啊也不一定很有生意啊。我们这个叫沙漠除鹰，以色列专用的。哎呀，建立腰带，你去找秋哥买就好了啦，你不要在广场出啦。如果是健身腰带，我想办法出。你说建立那种腰带 SBD 哦，那种牛皮厚的，我个人啊还是建议你跟秋哥买哦，大家自己兄弟，对不对？建立的东西就给他了，我们就没有要参与哦。但是你一些护肘、护膝、护腕，你可以跟我们买，因为那种东西没有什么，我们做的也不错。但是你说再出皮带，那是有点针对性的啦。我是觉得这种皮带的东西，目前为止 SBD 这种它有专利的，我们就不仿了，好不好？哦，那个其实，我跟你讲，有人拿来给我看，大陆工厂很厉害，1:1的，外面有人在卖，外面有人在卖，你真的要买便宜的，你去买就好。外面真的有人在卖，3-4千块一条，比较便宜哦，因为 SBD 那个7-8千块一条嘛，哦，但是你花3-4千块，你不如去花7-8千块。哑铃没了，哑铃就是一次一次的啊，哑铃就是一批一批的啊。女朋友很漂亮，但是鱼很臭怎么办？你把照片传给我，你的 FB 是我看看漂不漂亮，我们再做决断。谢谢670块抖内吃止痛药，为什么要一直吃止痛药？为什么要一直吃止痛药？两款益生菌差在哪？一个是运动配方，一个不是运动配方。一个是克菲尔益生菌，一个是台湾这边的体大研究的一个运动型的益生菌。所以如果你爱运动，你就吃运动型的益生菌；如果你要调味，调味你的，调理你的肠胃，你就吃我们的克菲尔。那如果说你两个都有，你就买两种。运动前，运动的时候吃，运动前一餐吃，然后再选一餐再吃克菲尔，都可以，都可以。